周深用音乐才华证明实力。最近《中国好声音》第3季的比赛结果引起了争议，其中涉及到转会费等不公平现象，而周深因为被指控在比赛中收取转会费也受到了质疑。但是，周深用他的音乐才华证明了自己的实力，成为了备受瞩目的歌手。做视频不容易，先赞后看，人生灿烂。在《好声音》的比赛中，周深翻唱了齐豫的歌曲，赢得了3位导师的转身。他的出色表现和独特的音色吸引了观众的注意，并获得了导师们的赞赏。然而，在下一次比赛中，他与李维合唱的《贝加尔湖畔》却因为那英导师的偏爱李维而被淘汰。这一结果引发了观众们的不满和争议，许多人认为李维并不比周深更出色，而周深的淘汰是不公平的。尽管遭遇了不公平的待遇，周深并没有因此放弃，他继续努力创作音乐，并在音乐道路上取得了巨大的成功。他的歌曲《大鱼》在网络上迅速走红，成为了一首广为传唱的经典之作。他的音乐才华和独特的嗓音让人们对他刮目相看，他成为了华语乐坛备受瞩目的歌手之一。周深的成功证明了才华和努力的重要性。尽管他在比赛中遭遇了不公平的待遇，但他没有因此沮丧或放弃。相反，他用自己的音乐才华和努力证明了自己的实力，赢得了观众和粉丝的支持。他的坚持和勇气值得我们学习和借鉴。这个话题引发了观众们的讨论和争议。有些人认为周深在比赛中受到了不公平的对待，而有些人则认为比赛结果是公正的。这种争议也反映了对于音乐比赛的评判标准和公正性的关注。在一个音乐比赛中，评判标准往往是主观的，每位导师和评委都有自己的喜好和偏好，可能会对选手的表现有不同的看法和评价。这样的主观性可能导致一些优秀的选手被淘汰，或者一些不太出色的选手获得更多的关注和支持。这种情况在中国好声音比赛中并非首次出现，也在其他音乐比赛中时有发生。然而，我们不能仅仅将比赛结果归咎于导师的偏爱或评委的主观性。音乐比赛是一个竞技的过程，选手们需要通过自己的表现来争取观众和评委的支持。不同的选手有不同的风格和实力，他们的表现也会因此而受到不同的评价。在这个过程中，选手们需要展现出自己的独特之处和实力，以赢得观众的喜爱和认可。对于周深来说，尽管他在比赛中遭遇了一些不公平的待遇，但他并没有放弃自己的梦想和努力。他用自己的音乐才华证明了自己的实力，并在比赛结束后获得了更多的机会和认可。他的故事告诉我们，无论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和挑战，我们都应该坚持自己的梦想，不断努力和奋斗。周深的成功也提醒我们，不要过分依赖于比赛结果和他人的评价，而是要相信自己的才华和努力，持续追求自己的音乐梦想。对不起周深，我还是喜欢李维。对于歌手周深来说，那英对自己的这句点评就像是一把锋利的匕首，狠狠地刺穿自己的内心。在多年前中国好声音的舞台上，那英掩面哭泣地亲手淘汰了周深。如今的周深靠着自己不断的努力和天赋，在华语乐坛拥有了一席之地。如今一字未提当年之事，却狠狠地打了那英的脸。在多年前的好声音舞台上，两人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故事？看到如今周深的成就，那英后悔吗？2014年，一个青涩腼腆的男孩走上了好声音的舞台上，这个男孩就是周深。彼时的他才21岁，是个籍籍无名、自卑的小孩。刚站上舞台时，周深就受到了来自观众的质疑声，长成这样能唱歌好听吗？也许是听到了来自观众的议论纷纷，背对舞台的4位导师也对台上的人心存好奇。但随着音乐响起，令所有人大吃一惊。伴随着音乐，周深唱了一首《欢颜》，特有的空灵嗓音响彻整个舞台。周深一开口就震惊四座，霎时4位导师有一种如听仙乐耳暂明的感觉。起初背对舞台，大家都以为是女孩子，毕竟能发出如此干净空灵的声音。就连导师杨坤都说这女孩子唱歌真好听。随着周深的第一次高音转唱，导师齐秦终于按捺不住按下按钮，迫不及待地转身想一睹这位歌手。看到周深的一瞬间，齐秦略微吃惊，任何坚定的点点头。也许是看到齐秦的吃惊反应，其他本就好奇的几人更是按耐不住内心，纷纷按下按钮。看到周深的一瞬间，那英几人眼中的不可思议再也藏不住了。令大家都没想到的是，能拥有如此唱腔的居然是个男生。
随着歌曲的结束，4位导师激动地站了起来。为了争取到如此有天赋实力的歌手，4位导师可谓使出了浑身解数。最终，周深在各种诱人的条件下选择了那英。就这样，那英用最不起眼的条件将和这位天赋选手收入麾下。但周深怎么想不到，正是自己如此坚定不移选了的导师，却成了日后伤害自己最深的人。本着能进入那英战队，不仅可以与偶像进一步接触，更能学到东西的想法，来到那英战队。但周深仅仅演唱了3场就被那英淘汰了。在决赛时，周深与另一队员李维合唱了一首《贝加尔湖畔》，空灵婉转的嗓音无不震惊在场的众人。按照规定，演唱结束后，导师那英只能挑选一个人进入角色。此时大家都以为周深无疑是进入决赛的最佳人选。然而，那英在一番斟酌后，面露难色地用哭腔说出了那句让周深永生难忘的话：“对不起，周深，我喜欢李维。”此话一出，本就无比忐忑的此周深彻底绷不住了，泪洒全场。此时的他无比委屈，就这样，这位实力歌手被那英淘汰，结束了自己无比期待的好声音之旅。节目播出后，那英毫无疑问遭到了质疑和指责。那英的社交平台也充斥着凭什么淘汰周深，有黑幕吧等各种各样为周深打抱不平的留言。但那英给出的原因却仅仅只是因为周深没有冠军相。什么时候选秀节目也变成摒弃专业实力改成看脸了？作为导师的那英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如此不公正的对待，将周深本就自卑内心的小火苗再次点燃。就这样，周深又成了当初那个不敢抬头、籍籍无名的自卑男孩。那英帮周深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同样他也在周深最有希望之时无情地关上了这扇门。那英深深地伤害了周深，而周深的自卑也和童年有着不可割舍的联系。真正的天赋，天籁之音。1992年，周深出生于湖南一个普通人家。从小，周深就比同龄男生看起来较为矮小。到了中学时期，青春期的孩子个子也是长得飞快，也出现了变声期。但周深的声音始终没变，也正是如此，周深细腻的声线在他人眼中成了异类。小小的周深经常受到嘲笑和讥讽，慢慢的他不敢开口讲话，因为他一说话就会被同学嘲笑声音像男生，甚至说他是不男不女。就这样莫名其妙的恶意伴随着周深长大，整整10几年，周深活在自卑中不敢抬头。也正是周围人的嘲笑，周深对自己陷入了深深的怀疑。高中毕业后，周深只身一人远赴乌克兰留学。刚开始，周深选择的专业是医学，后来实在是对医学提不起来兴趣的周深，瞒着父母偷偷将专业改为了自己喜爱的音乐。最终拥有天籁之音的周深考入了国立音乐学院。在学校期间，周深在老师的建议下选择了美声。也正是如此，周深此后的命运与音乐彻底交织在一起。毕业后，周深回到国内，周深注册了一个账号，发布自己歌唱作品。霎时，这位拥有独特美妙嗓音的无名歌手在网上出名。随着粉丝的逐渐增多，不少人开始纷纷留言让他露脸。也许是网上的呼声太高，也或许是周深也在逐渐尝试着敞开心扉。经过再三考虑后，周深决定露脸。但令他没想到的是，便随着自己长相的展露，网上铺天盖地的谩骂和指责声如洪水般蜂拥而至。不少人纷纷指责他一个男人为什么会发出女人的声音，甚至有人对周深进行了人身攻击，指责他太恶心了。突如其来的谩骂对这个本就不自信的男孩再次持以沉重一击。此后的2年里，周深一直在努力地调整自己，直到参加节目《中国好声音》，这是周深在众多朋友的鼓励中和自己做了很久的思想斗争才觉得参加的节目。但令他怎么没想到的是，那英会再次对他进行2次伤害。离开好声音的舞台之后，此时的周深已经陷入无尽自我怀疑的怪圈，久久无法自拔，甚至一度将自己锁在卧室里不肯见人。此时的他开始迷茫未来的道路，也开始怀疑自己走上音乐这条道路是否真的是一个错误的选择。但事实真相就是，金子总会发光。也正是彼时，周深灰暗的世界里照进了一束温暖的光芒。周深遇见了自己人生的伯乐，导演梁璇。遇见伯乐，使金子总会发光。由于在好声音舞台上周深的一鸣惊人表演，使得导演梁璇深深地记住了这个土土的小伙子。于是梁璇找到周深，希望他能够演唱自己的电影《大鱼海棠》的主题曲。见到梁璇听到对方表明来意后，周深愣了一下。在梁璇的一再请求下，周深答应下来。就这样，周深为电影演唱了主题曲《大鱼》。不得不说，梁璇的确是慧眼识珠。周深空灵的嗓音将这首优美婉转、
旋律高扬的歌曲演唱的淋漓尽致，不少人听了之后纷纷深陷其中。郎璇也用一首歌拯救了歌坛一位新秀的大好前程。有了周深演唱的加持，电影《大鱼海棠》在2016年一炮而红，更是被人称为国产电影的巅峰之作。同样，歌曲在周深的引名下直接封神。至此，属于周深海妖声线的歌唱时代就此到来。2017年，周深参加音乐竞猜节目《蒙面唱将猜猜猜》，玩露面具下，周深深情演唱了一首《我是真的爱你》，感动全场观众与评委。摘下面具后，周深露出了羞涩的笑容。此后，周深再次演唱歌曲《身骑白马》，一战封神。在节目播出后，周深无疑是迎来了事业的急速上升。这位拥有天籁之音的宝藏歌手终于被发现了。曾经有音乐人评价周深说，他一定是未来华语乐坛的中流砥柱，他只是他自己无可替代、不可或缺。如此高的评价，也并不是随口说说而已。周深也做到了如评价的那样，在未来事业的发展上一路开挂，将自己原本泥泞狭窄的道路变成了康庄大道。在歌手节目中，周深挑战自我，用5种唱腔演唱了歌曲《达拉崩吧》。周深太厉害了，独特的声线和不断挑战自我的高音惊呆了所有人的下巴，连日本天后米西亚都对他青睐有加。此后，周深在事业上一路过关斩将，成功为自己在华语乐坛杀出一条路。随着名气的逐渐增加，周深也逐渐敞开心扉，放下自己曾经自卑的心理，慢慢学着接受阳光，接受生活。与此同时，周深也得到了越来越多人的喜欢，这无疑是肯定了周深的实力，更是间接的令周深克服了自己心魔的关键。就像周深在采访中说到的那样，我现在已经战胜了我自己，我也在逐渐尝试接受批评，学着不在意别人的看法。在此基础上，如果有人喜欢我，愿意支持我的歌，我就已经很满足了。面对镜头，这个真实的大男孩第一次袒露了自己的心扉。前20年的生活里，这个世界已经给了周深太多的乐意，但他始终报以微笑回应。周深也靠着自己坚强和实力，狠狠地打了曾经抛弃自己的导师那英的脸。彼时的他已经与过去自卑的自己和解，属于周深的高光时代也终于到来。2021年，周深参加节目《我们的歌》，在此节目上再次遇见那英。最终在节目的最后，周深选择与李克勤组队，两人强强联手，一路猛进，一举击败那英，夺得最终的冠军。也许此时此刻的那英很后悔，他没想到自己当年亲手淘汰的学员竟是不可多得的一块金子。9年时间，或许周深每一次站上舞台歌唱之时，他脑海里都会浮现出昔日那英的这番话。不过不管怎样，如今周深也终于苦尽甘来，在自己热爱的领域发光发热。如今的周深早已经是名声大火，但他依然不骄不躁，选择努力提升自己。从出道开始，周深就在质疑中一路成长，但坚强的他并没有被流言蜚语打倒，反而步步向前，靠着自己坚定的步伐。是金子总会发光，周深的才华也永远不会被埋没。周深做到了，坚持自己的梦想，最终成就自己。